系被害孝姓女子啊，下班的时间啊，骑乘自行车啊，返家途中啊，遭不明人士啊啊之后啊，骑乘一辆未悬挂车牌的机车啊，抢夺其放在脚踏车置物篮中的一个黑色包包啊，损失了新台币19万许，部分外币以及财物等物。那本分局接获报案后，随即组成专案小组啊，分批调阅监视器以及小区内搜寻。那无意间我们在探寻的时候啊，那孝姓女子曾提及啊，近日啊遭其啊调信有人啊有跟踪的情形。那获此情知啊，随即派员啊前往调信男子啊居住处所，当场查获调信男子啊持有赃物。那现场起获啊遭抢的赃物啊啊全数都在黑色包包当中。那经侦讯以后啊，全案我们依据抢夺罪嫌移送桥头地检署侦办。本分局在此强调，绝不容许暴力行为发生，警方绝对有能力严正执法，打造高雄市为一个宜居的城市。